每天一个你用得上的茶叶小知识。小涛，最近这个天气是真的越来越热了，我想喝茶，但又不想喝热的，冷泡茶怎么搞？确实啊，现在这个天气，只要没有空调，喝凉水都热。今天我就给你快速的讲一下，怎么样去冷泡出一杯比饮料店还好喝的茶饮。冷泡，如果您要简单的话呢，很简单，直接去外面买一瓶纯净水或者矿泉水，拧开瓶盖，把适量的茶叶呢丢进去，等待茶汤变色就可以喝了。这个的话呢就特别方便，也特别适用，不管出差还是在办公室都能这样搞。然后如果您有条件在家里面的话呢，您就可以准备一些冰块，把茶叶放在杯底，然后把冰块放上去，用冰去慢慢的低温冰萃，这样子喝的话呢，喝起来更鲜甜，也更加的凉爽。然后就是大家问的比较多的问题了，什么茶它适合冷泡，或者说可以冷泡呢？首先就是绿茶、花茶这两种茶叶啊，基本上都可以拿去冷泡，不管是龙井、碧螺春、毛尖还是猴魁，都是冷泡出来以后非常鲜甜、非常可口的茶叶。花茶的话呢，茉莉花茶、桂花茶、玉兰花茶也是完全可以冷泡的，而且冷泡之后的香气、甜感的话呢，可能比热泡还要更好喝一些。然后就是乌龙茶了，不是所有的乌龙茶都适配啊，中火、中清火跟清火的乌龙茶是可以冷泡的，比如说闽南、广东地区的乌龙茶，像张平水仙呐、铁观音呐，以及广东的凤凰单丛，这些冷泡是非常合适的。然后武夷山的一些中清火或者中火的岩茶也是可以的，像水仙、黄观音、黄玫瑰、瑞香、奇兰这些的话呢，也是冷泡出来没问题的。而且冷泡的乌龙茶相对于其他茶类来说，它的茶底的滋味会更醇厚一点，喝起来更有茶味一些啊。然后就是白茶了，白茶的话呢，得分情况去讨论。如果是新白茶的话呢，冷泡也会挺好喝的，但是老白茶冷泡出来就见仁见智吧，有些朋友喜欢，有些朋友觉得不怎么样。然后最后呢，就是红茶、黄茶、普洱茶这些茶类了。红茶、黄茶这类茶叶的话呢，大部分也是可以冷泡的，只要不是陈放了很久的茶都是没问题的。普洱茶的话呢，咱们就不推荐冷泡了，因为普洱茶的话呢，它的叶脉比较肥厚，纤维比较的粗壮，冷泡不容易出味，然后泡出来的味道也不是很好喝，滋味肯定比不了它热泡的感觉。最后就是冷泡茶叶的比例的问题了，您可以按照1:50到1:200这个区间去进行调整。如果是冰萃或者冷藏的话呢，您可以在1:50到1:100之间。如果是常温的，用矿泉水瓶或者是用普通的水杯去浸泡冷泡的话呢，那就控制在1:150到1:200之间。时间的话呢，您就观察茶汤颜色就可以了，不需要那么的准时，茶汤出现变色就可以饮用。其实冷泡茶叶没有大家想的复杂，喝茶应该是一件愉悦、放松、轻松的事情。冷泡茶呢，在夏天喝又简单又解渴，还甘甜，而且呢也不会有什么糖精、香精，对身体也比较好。所以如果您是夏天觉得烦躁、觉得闷热的话呢，搞一杯冷泡茶喝一喝还是很爽的。